台湾蓝雀是台湾的特有种，嘴巴有红红的，头是黑黑的，身体是整个淡蓝色的、深蓝色的，尾巴有点白白的，打开还有一些斑点。有看到飞过来了，哇！所以这边是整个蓝雀的故乡，蓝雀喜欢停在枫香，还有包括清风的上面，喜欢蜜的。这边还有种植所谓的小的木瓜，哦，可以看到了哦，这一只就是属于台湾蓝雀。哦，非常非常棒哈，台湾蓝雀颜色非常非常亮，而且可以看到它在飞翔的时候。再看一次哦，台湾蓝雀，看到了没有？我再放近一点，哇，漂亮！还有其他的蛋也在飞来飞去的哦。